大家好，今天要分享的是斑斓华夫饼。首先，将两颗蛋打入碗中，再加入50毫升的斑斓汁。准备120毫升的椰浆，加入130毫升牛奶，倒入碗中，搅拌均匀，加入白糖30克，半杯优格大约125毫升，搅拌一下，过筛的225克的中筋面粉，60克玉米粉和一茶匙泡打粉，一茶匙苏打粉，在面糊里放入半茶匙盐，30克油，把过筛的粉类倒入，慢慢拌匀，搅拌至无颗粒，加入几滴斑斓精华，搅拌均匀，预热烘烤机，抹上油，把混合物倒入，铺平，煮至熟，翻面，香味四溢华夫饼就做好了。若喜欢这视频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谢谢收看。